大家好，我是飞翔。在村口的大爷告诉我，村子里有一位非常可怜的老太太，独自一人生活，身患残疾，唯独的儿子因为喝酒时生气也不幸离世。所以说今天我们来看一看这位可怜的老太太。大姨，您那屋收拾挺干净啊。是收拾挺干净，我哥一个人自己生活挺辛苦啊。大姨今年多大年龄？76。大姨，那您的老伴儿呢？老伴儿去世了。去世多少年了？4年了。现在就我哥哥单身，有两个姑娘，那个啥，一个儿子去世了，一俩姑娘，大姑娘还单身，在沈阳打工呢。您这是手怎么了？手是那杂草帮杂草扎起来。能看一看吗？看正是包子呢。这就是这个手没有了是吧？没有，这个胳膊肘还在，这手。这胳膊肘还在。嗯。没了多少年了？没，今年16年了。大姨除了这手，别的地方没有问题是吧？别的就有那个心脏也不咋太好，怕着急上火，还有胆囊炎病。大姨，你这个手是怎么没的？笨那个手扶整那扎手机，我接草，完我就这一淋的，这不咋就把这手就抽了起来。属于帮亲戚呗。帮的帮工去。那当时赔点钱没？反正那时候我也挺困难的，反正人家那家就给我看好了，反正也没要啥钱。那大姨，那您真是好人呢。就是你说昨天你超要多少钱，这不手也没了，完了感情人的亲情还没有了，还都分。你要钱不人不就得生气吗？对。闹啥的？你这真的要钱，那手也回不来了。那钱咱不能总花一辈子，反正这时候他我又有点啥事了，也啥活干不了了，他也来帮我干点。大姨，你这辈子挺难呐。不真难呐，人从小也没爹妈，给人家旁人带着，给我姐家带着。从小你也没爹妈？爹妈没。您儿子这边是什么情况？我儿子是今年没6年了，就这一个儿子。这喝酒，半夜跟那媳妇儿有时候也吵吵，那媳妇儿喝，他不让他喝酒，他当他俩反正就吵吵，走道都离了歪斜的，都摔跟头。别哭，大姨，儿子多大时候没的？39就没了。那还挺年轻啊。那不挺年轻咋的？白瞎那小岁数。傻儿子。我不亲能把你一弄那白瞎那点小岁数，好死不离赖活的，这哥也不能干活的。别哭，这一接都哭，逢年过节就想起来的，谁饿身掉又渴不想，要说不想的都不想花。之前你那个儿子一起生活？那之前不敢一起生活。现在儿子走了，你说也没人照顾你吗？你儿子走了，人媳妇岁数小，人家能在咱家守着吗？人家不就得找对象吗？儿子有孩子吗？有，我有孙子丫头，有。有几个孩子？就一个小丫头。那现在是跟您了还是跟他妈？跟他妈呢。孙子多大了？今年？20了。都是个姑娘管，都离得远，老大还单身。人老二有一帮家口，都有哥的生活，他离得远，想他照顾过来。因为我哥就搁这嘎子，有点啥活的，真招他来干点呢。钱财这事都有家口，这都有钱还不让那好挣，哪有帮我？姑娘一月给你点钱吗？钱不给，那你缺啥？你要说缺啥，人家买的。哥儿子不养。我咋不想呢？反正一天屋里外就哥哥，这玩意儿媳妇儿都有，我能这样吗？我难住谁？我谁帮我呀？姑娘这离得远，人家有家，就帮我。人家帮我就帮我点，不帮我，帮我这先吃点喝点，混一天就混过去了。那您这一个月有什么收入吗？一个月才180块钱不？一个月你才有180块钱收入？那够啥呀？我哥还有几亩有这三亩地，年年种点儿。我不乐意不麻烦儿女，你都有家，你说。心眼好啊。好心能咋？不愿意给别人添麻烦，然后也不愿意上别人的琐事。我不愿意给人添麻烦，我
就是他也叫我去，我就不乐意去，那样哥哥在家好。大姨，你有考虑过找个老伴儿吗？咱不图别的，就能相互照应一下呗。我没考虑，不行，我不好不找，自个儿多多好呗，吃点粥点乐啥都行，啥都行呗。就现在也都有孩子，不一条心。都他跟你一条心吗？你还来吃的，他还来吃不着的，那能行吗？对，这媳妇儿，你看也走道了，逢年过节也给我买点啥。啊、哦，这媳妇儿来看看你。嗯，来，逢年过节都买完，买东西拿。那还行啊，这媳妇儿啊。嗯，还行。其实大姨啊，想一想，当年媳妇儿不让您儿子喝酒也是好事啊。是好事，他挡不住啊，他挡就干仗，挡就干仗。要平时这样好点儿，一到逢年过节该咋整？瞅人孩子一把一把，你来他来的，受不了，你就受不了。因为俺膝盖那个也有一儿子，嗯，就碰手的家。跟我小子同岁，嗯，人家现在可好心了，大铁哥像你那似的，我师傅都不上那去，一上那去我看他，我就又想起来，想你自己儿子，不乐意去，外头看一看，嗯，这小屋多干净，干净点是咋的？我埋汰点我受不了，我老太太自己一个人愿意干净，嗯呐，好嘞，来一瓶，这个米哪个好啊？盘锦大米，谢甜这个啊，来点这个，再来点面，咱们再给大姨来一下核桃奶。破坏这干啥？来看看那天。哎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你说您自己多辛苦啊！哎，不辛苦了有啥招？他呢，命不好。别哭了，大姨啊！我这家伙呢，我感你感动的，你来都来看我来了。没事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大姨别哭了，今天咱们给大姨啊买了点米，买点面，买点油，还有买点核桃奶。大姨你自己照顾好自己。也行，我当时谢谢你啊。没事，再来一个啊！谁来看看我这就心满意足了。你也像我儿子那岁数，我儿子也像你婶婶那岁数。你越想你越难受，是不是？你说你老走不出来也不行，咱们就是不想这个事儿，想也没有用，是吧？你说不想那是假话，逢年过节哪有不想？别哭，大姨，有时间我常来看看你，嗯，我会经常来。哎呀，你说我这来了，你说提起儿子了，又伤心了。哎，怪我，怨我，不应该提这事，不应该。不应该，不怪。大姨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常来啊。哎，好嘞，大姨，你看自己照顾好自己啊，您老自己好照顾好自己。那我走了，大姨。我走了，我送送你走吧。不用送了，不用送了，快回去吧，大姨。你走吧，我送送你。